那因为只有一个人，那么大家自由提问吧。我先具体问一下，如果你当选的话，你想准备找几个team member，然后招什么样的team member？我想先说想要招什么样的 team member 吧。我想招的就是说有充足的时间，然后并且说他有意向，想要就是在这个活动里头学到更多的东西。这样的话，我才能尽全力的去培养他，把更多重要的工作交给他。大概人数的话，我想应该是维持在5个。就是刚才听到你计划，然后也非常详尽。那么其实我想问一下，就是说academic因为是平常是中小型学术合作很多，那么我想听一下，就但是唯一大型的活动是The Bridge，所以我想问一下，就是你对The Bridge有多少了解，或者说你对第二年的The Bridge有什么计划？目前我们的这一年的 bridge 做得非常成功，然后我也是亲自到现场去看了，感觉氛围非常的好。我想可能就是小的部分呢，我想要把就是我们的入场时间再提前一些，这样的话就会避免了我们到时候就是晚宴开始的这个时间上的 delay。然后大的计划呢，我就想就是再提升一下我们邀请嘉宾的质量。然后不再局限于只是邀请human resources 这些的 manager 们，然后还要就是最好邀请一下各个领域他们这些比如说是 chemistry 啊，还有就是 psychologist 啊这些根据专业性比较强的这些专业人士，请他们来就是根据他们的个人经历，然后给学生们来讲一下他们所在这个专业以后能走什么样的道路。那你觉得晚宴这个门票的价钱上，你认为要做改变吗？晚宴的价格上，因为是这样，今年其实和去年的价钱是今年的成本是和去年是一样的，大概每个人花了100块钱左右，那么我们只收了60块钱。那么其他的呢都是由赞助商用这个赞助的钱往里补。那么明年的话，你会认为你是想继续往上加价钱呢，还是说保持这样子，然后我们继续去找赞助呢？我个人来讲是我之前没有料到我们这个说我们这个票价其实收的非常便宜。但是说如果说是很多人都跟我有一样的想法，我想我们的解决办法可能是维持现在的票价，但是呢我们把我们的每一分钱的明细呢都给写的详细，然后公布出来，这样的话大家才会知道他们的钱花在了刀刃上。想问一下，因为从今年开始我们增加了 VP Graduate 这个职位，然后就目前来看 VP Academic 和 VP Graduate 以后将会有很多的合作机会。你觉得会有什么样的，就比如说之前像申请研究生的讲座，你是完全交手给那个 Graduate 还是怎么样按照你自己的方法，你有什么想法吗？你是指的是针对 graduate student 的活动是否完全交给他们是吗？对，啊或者有联系的活动。当然是因为毕竟是一个就是说我们今年刚刚建立的部门，还是先由我们 academic 来带手先去做这些事情。怎么说呢？先是就是说是我们对其实因为我毕竟还是本科生，我对 graduate student 的这些事情不是很清楚，但是呢我们会尽量去了解，然后呢借用一些我们以往就是已经有的活动经验，然后来促成这个新的活动的诞生。但是主要说关于 graduate 那些的详细的学术问题，我想还是说是尽量的交给 graduate 的这个部门 VP 来去决定。除了tutor， 你对二手书现在的这个方式有什么想法吗？我们二手书也是就是我们用的是微信群的这个方式去做的，就是我们在其中也遇到了一些小的困难，比如说是有很多广告那些搞微商的人进来，然后我们不厌其烦的去删他们，也会给学生们带来很多的困扰。这个问题的话，我们会再想办法解决它，选择一个更安全的推广方式，然后避免这些微商们就是趁虚而入。然后我觉得怎么说二手书的话，我在想是否可以用一个更为实体的平台来去推广它。有二手书同学，我们提前2到3个礼拜告诉他们我们将会有这么一个市场，然后呢请大家到时来我们这里，然后去登记注册，然后你要卖的什么书，然后再请
就是想要买书的有买书意愿的同学呢，也可以到场当时来去挑选书，这样的话可能说是能够更高效的在几天之内解决它。那如果是你这样做的话，会面临一个问题，就是说你会，就是大家会送很多书到你手里，那么你也知道一本书很沉，那么你如何去储存这些书，然后如果没有卖出去，如何再联系别人去把这个书退回去，然后你卖完这个书，你收了钱，那么如何把钱发给学生？我个人的想法是用 e-transfer， 因为就是我会到时登记上各个同学的那个电子邮箱，就是想要买书的电子邮箱，然后有买书同学记下他们的邮箱，然后当场 e-transfer， 然后确认好了之后，我把这个打印好的凭证，然后发给已经得到书的同学，就是卖书的同学这样子。那么储存？对，储存问题，储存问题呢，我是想尽量在我想要就是租一个储存的空间吧，比如说学校的 locker 这样子的，然后可能说到时候提前1天把所有的书就给储存进去，这样子。也就是说你会有人手去负责搬运，每天负责在摊子上去看这些东西。对。我想问一个关于 Tutor 平台的问题，现在 Tutor 平台非常的多，你准备怎么改造 CSC 的 Tutor 平台，使得它更具有竞争力呢？就书平台。Tutor 平台。Tutor 平台Tutor 平台，对，之前我也听说过，我们有就是 CAT 有那个Tutor 平台，然后 Internet Center 也有这个Tutor 平台，我个人的想法就是，除了改造我们这种就是我们这些就是数据输入的一些 form 之外呢，我想就是能够就是做一些更多的推广，然后针对各个年级进行不同的推广，然后比如说3、4年级和1、2年级需要的 tutor 种类不太一样，而且就是他们需要的时间也不是很一样，这个时候就需要一个很好的协调性。而且我也有想要做 tutor 同学反映，有些同学在他们考试前1天给他们发微信，告诉他们想要找他预约时间，但这样是来不及的。所以我想提前制定好一系列的就是预先通知，就是如果你想要订 tutor 的话，你要提前至少1个礼拜和人家协商好，然后你要在什么样的时间去找人联系，然后你要给人家准备多少以上的准备时间这样子。关于你的第2个备选方案，你想请就是已经工作的学姐学长来给就是现在在读的学生进行简历的修改，那你想准备就是如何去请这些学姐学长？这个还是以我们 CISA 那个以前的成员往届的成员为优先，尽可能去联系他们，我相信他们也肯定会愿意帮忙。之后呢，还要就是说也是要靠个人的 resources 去联系我之前认识的一些人，然后请他们过来帮忙，或者说是通过宴系，然后我去联系教授，然后请他们推荐优秀的学生来帮助我们做这件事情。那你准备就是想不想给这些学姐学长酬劳吗？我个人觉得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志愿者工作，并不算是一个酬劳的一部分。那么然后另外关于那个 Center for Writer， 它其实在咱们学校就是 IC 那边已经在有这样一个活动。那你不觉得你如果再办的话，会和 IC 那边是重复的吗？但是我们打的不是就是专门针对中国学生的一个 Center for Writer 吧，我们是用中文教学，然后以中国人的角度切入点来拟学中国人容易犯的错误，比如说我们常见的那个 Chinese English 的错误，然后由中国人有经验者来纠正是最合适不过。然后还有一些就是我们中西方的一些就是起笔理念上的不同，由就是我们有经验者来就是纠正这一方面，是我觉得是非常比较温和的一种方式。说到 IC，你作为
将来如果作为ET academic，你觉得要和IC之间进行什么样的合作，才能更好的促进 academic 这方面的活动？合作，应该是求同存异吧，我肯定是会加强我们之间两边的联系，然后，我们现在主要的受众点还是说是中国大陆区域的学生。我通过跟 IC 的合作的话，我希望能够让更多港台的学生也能够了解到我们这个组织，然后并加入到我们的活动里。其他人有还有一个问题是关于 Bridge，如果比如说如果就是已经快到宴会那天的日子了，但是你嘉宾请的还是不够多，该怎么办？嘉宾请的不够多，这个问题我们在面试时候也谈过，就是我想主要的解决办法就是说，在嘉宾不够多的情况下，可能说各个学生他们能够讨论机会得到的减少。这个时候我们不妨就增加现任嘉宾能够做的这个 lecture 来弥补这一点，然后通过这种方式让大家都能了解到相同的信息，来弥补说因为嘉宾不够多，然后导致的这种他们能够单独交流机会减少。在你的预期里，这个 Bridge 的话，你预期会请多少个嘉宾？我的预期是，根据学生的基数吧来说，如果说我们有15个桌子的话，那每一个桌子上至少要坐3个嘉宾。至少45个。对。对，就是说你觉得你做这个活动的话，因为其他的活动还好，就算比较小型的活动，就是不会耽误你太长时间。但是 Bridge 的话，像今年这个杨甜甜他们准备了4个月之久，基本上隔一段时间就会开一次会，然后需要和很多人发邮件、打电话去联系。那么你觉得，尤其是在下半年这个时候，从11月底、12月初一直到这个 Bridge 开始，会占用你很多很多的时间。那么你觉得你有能力或者说去做出一些牺牲，包括牺牲你的学业、牺牲你的其他业余时间去把这个完成好吗？可以的，因为我就是说抱着这样的想法，让自己生活非常的就是 busy 起来，所以才会去申请这个 VP 的。而且我想要重点培养几个我的部员，让他们就是说想要去做更多的同学能够有机会去接触这样的工作，可能说像是比如说是联系啊，或者说是跑场地去提前勘察这些事情，我可能会交给他们去做。可能说他们第一次做的不会特别好，但是我也是新手，所以说是我们就是互相进步吧。我相信我们最后能够协调好。没有问题了。好，谢谢。